靠主一生除旧岁，好运旺旺迎新年。各位乡亲长辈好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南投县议员萧世权，在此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感谢大家过去一年来对志权的支持跟照顾，新的一年祝所有的好朋友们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鼠年行大运，恭喜恭喜。